大家好，我是凯旋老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我今天教大家画的是小白兔和红萝卜。小朋友，快点来和老师一起画画吧。写一个数字零，写一个数字一，写一个数字二，写一个数字三，小白兔抱住大红萝卜，开心的两只眼睛笑眯眯。画出小白兔的鼻子、嘴巴和两个兔子牙。把小白兔的后背、尾巴和两条腿画上。画出大红萝卜，用草绿色的油画棒涂红萝卜的叶子。用橙色的油画棒涂红萝卜。这样就画好了。小朋友，你们画好了吗？如果你们喜欢我的视频，就请点赞、订阅、关注我吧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的每一个视频了。小朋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